问题，大家早，大家早，早安好，大家辛苦了，大家辛苦了，来请坐，请坐。沈玉玲说她曾经听韩冰讲，说市长在选前是个快乐纯真的孩子，选后感觉起来常常不快乐。对，我本来就是一个很开朗、很阳光、很喜欢欢笑的人，但是市长的工作压力真的很大，尤其是接了高雄市这样的一个现况，这个财政这么困难，工作又这么的多，所以工作的压力非常的巨大。那所以最近没有像从前这样子，大家感觉感受不到我的欢笑啊、开朗啊。其实我本质上还是一个比较快乐的个性，但是面对这些工作，必须一步一步的把所有的工作做好。万一在这个过程之中，大家看到我比较少欢笑的话，请谅解一下。等到工作做的，差不多有了头绪，上了轨道之后，我想我又恢复欢笑了。市长，那个后天的凯道游行啊，那个郭台铭说他好像有意愿，那市长会邀他去吗？我是受邀的。那如果郭董事长有兴趣的话，应该跟这些主办者来联系，好吧？好。因为一号那天是不是刚好海洋局有办台北有个活动，市长会上去？不会，我现在那个他这个卖这个我们这个鱼的这个活动，鲈鱼的这个活动呢，我们有另有行程规划，我们海洋局长会到。所以市长借由这个活动去参加凯道吗？啊，就是市长最近频频爆料，是不是产生了恐惧跟幻想，才会说出有打韩小组这件事情？还有呢，他还指控说市长平常开会的时候都会没收官员的手机。我不晓得黄光菊女士的所言，是什么观察点，还是有什么样的讯息？我不理解。反正我们就正常的执行我们的工作，没有什么问题，好不好？我们该怎么做的？没有没收手，为什么会没收手机呢？怎么可能没收手机呢？手机都是自己的，好不好？市长，海洋局办这个活动是借由这个活动，所以才要北上凯道吗？没有，不是，我们会有自己的规划，好不好？这个我们海洋局长会出席来卖我们高雄市我们永安弥陀产的最好的鲈鱼。好，谢谢。幽灵公文的话，这个离职的机要是否已经找他问话，问到这个公文的状况了？因为我想这个金发局局长会对外。如果大家不太确定这个讯息的话，请金发局长再一次说明。好，市长，请问那个学生的奖状呢？市长奖状还有模范生的奖状，一次一个，好吧？一次说这里面还有很多的妖魔鬼怪吗？我们会大概现在因为最近这个市长是被侵入的问题，还有公文的问题，还有一些相关的问题，我相信警察局会针对所有的办公厅所来进行一次缜密的那个侦访。我相信警察局立刻会采取行动。市长，有关奖状有那个摩天轮的部分啊，怎么会这样？这个奖状，教育局长会对外说明，是根据一些整个这个审查委员会他们共同遴选的，请教育局长来说明。好，市长最近爆出的这些东西，会有不担心被人家说是转移焦点，因为都是1月跟3月的旧闻。其实我上任的时候就讲过，心力99%，除弊1%，就是希望拉动高雄的经济，赶快让货出去，人进来。那弊案这些，只要有发现，绝对依法移送检调侦办，这个是绝对是如此。那现在发现，经过这次议会的质询，我们发觉到很多的弊端，而且自己我们政风单位也开始进行了解。如果有这么多的弊端，我会调整未来施政的重心，除弊跟心力双头并进。好，我想我已经采取这个结构性的调整了。未来各位所有的市民朋友可以拭目以待，好吧？王金平，就是一场新闻报道的记者是那个黄世哲啊。